们大概嘴巴打开，我们看几个地方。第一个就是看我们的悬雍垂，嘴巴张开会有一个小舌头，我们看这舌头有没有太长哈，太长的话，那可能就是需要做手术处理。好，再就是扁桃腺比较大，或者是说两边的组织比较松弛，它其实跟我们医美手术很像。你平常每半年会帮自己安排一次电波拉皮，那它也就是想法就是说我帮你放个热能进去，帮你做口腔的电波拉皮。那整个手术的操作过程大概30分钟左右，然后当然拉上去以后可以撑个半年，其实整个复原期大概1个礼拜，就大概会有感觉了，你会觉得打呼声音会变小，那呼吸的情况会变得越来越好。